人是我生命唯一救主。虽然有万人扑倒在我的右边，我不知动摇，因耶稣仍同在。虽然有千人扑倒在我身旁，你仍是我生命唯一救主。虽然有万人扑倒在我的右边，我不知动摇，因耶稣仍同在。我不知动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早安，大家平安。我们要来进入撒母耳记上第32天的共读也是撒母耳记上的最后一章31章。今天早上邀请书成长老来带领我们大家做开始的祷告。一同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为着新的一天向你献上感恩，感谢你是我们生命气息，感谢你是我们情感理智，感谢你是给我们你的话语。求你赐下明白你话语的恩膏，让我们有看见你大能作为的眼光，在我们领受圣经话语的同时，能够更深明白你的旨意。祷告乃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阿们。谢谢。我们昨天从撒母耳记上的30章看见大卫虽然没有去到从亚伯回来，没有上去战场跟扫罗往来对战，但是也回来发现他的家喜格拉城遭到亚玛利人洗劫，那甚至大卫回来也遭喜格拉城的怨恨，众百姓为自己的儿女痛心，要用石头来打死大卫。那大卫在情急中、悲伤中、绝望中，只有求告神。那也从不放弃，那到去追赶，带来奇迹。那不仅把自己的儿女家人救出来，甚至还带来一笔丰厚的战利品。所以大卫将这些得胜所得到的战利品呢，都均分，不是只有拿到胜利的这400个部下，甚至有200个已经累到不行的部下，也都有奖赏。那能够看重每一个人的辛劳，同时也让我们看见大卫他不仅分享战利品给战友，甚至给犹大地区的朋友。那这些犹大地区的朋友、密友或是同伴或是长老，那也跟大卫因此能够有关系，能够得到紧密和坚固。那我们今天要继续来看最后一章，扫罗和他儿子们的阵亡。那请书成长老先带我们来读31章的第1节到第3节。非利士人跟以色列人在基利波山打仗，很多以色列人被杀，剩下的人，包括扫罗和他的儿子们都逃跑了。但非利士人追上扫罗和他的儿子们，杀了约拿单、亚比拿达和麦基舒亚。扫罗周围的战斗越来越猛烈，他被敌人的弓箭手射中，受了重伤。那31章又回到了28章的后半段28章是扫罗求问女巫之后，撒母耳带给他绝望的信息，就是明天，也就是第3天，你和你的儿子必与撒母耳同在一处而且耶和华也必将以色列军兵交在非利士人手里。那所以这个28章就是回到这个在耶斯列平原上面，以色列人集结在这个基利波山，非利士人集结在苏念。那所以在这个耶斯列的平原要来战争，那也是扫罗他一生中最后的一场战役那基利波山我们上次有介绍过，那中间就是耶斯列平原。那在这场战役当中，那就是扫罗还有他的儿子们
被杀，其中有3个是约拿单，是大卫最好的朋友，亚比拿达跟麦基舒亚。那约拿单可能是长子，然后他的第2个儿子以斯波设没有在这个战役中被杀，但是麦基舒亚跟亚比拿达，那扫罗的至少4个儿子当中的3个呢，跟扫罗呢都在同一天来阵亡哦。那扫罗他也在这个战争中呢被箭所射中，因为弓箭手追上他，那伤势很重哦。好，那以至于他觉得自己已经没有办法逃过这一劫哦。好，因为可能才3天前或是2天前，好，那撒母耳才在这个被招魂的妇女巫婆当中来告诉他这件事情。好，那再请苏成长带我们读第4到第7节。他对替他拿兵器的侍卫说：“拔出你的刀，把我刺死吧，免得那些未受割礼、目中无神的非利士人凌辱我、刺死我。”但那侍卫非常害怕，不敢做。于是扫罗拔出自己的刀来，斧在刀上，自刺而死。那侍卫一看见扫罗死了，也伏在自己的刀上自杀，跟扫罗一起殉难。在那天，扫罗他的3个儿子，那青年侍卫和跟随他的人全都阵亡。以色列谷那边和约旦河东边的以色列人，一听说以色列的军队都逃跑了，而扫罗和他的儿子们也都阵亡，就弃城而逃。于是非利士人占据了他们的城邑。那这场战役呢，很有可能是大卫跟扫罗的决战。那但是因为上帝另外的安排，让大卫是可以先退出在这场战役当中。所以扫罗最后是死在非利士人的这个弓箭手的中箭，还没有死。但是呢，在扫罗知道自己可能血流不止，可能会很快就会被非利士人追上赶上，那他很在意的一件事情，他要他身旁的拿兵器的侍卫说，用扫罗的刀把他刺死，免得那些未受割礼、目中无神的非利士人凌辱我、刺死我。所以扫罗他已经想到这些的画面，就是知道他已经逃不过，他没有办法再征战，因为扫罗毕竟是高人一个头，那他可能虽然是骁勇善战但是他也在受重伤的底下没有办法继续来再这样战斗下去。那他但是这个拿兵器扫罗对于这些未受割礼的人，也就是非利士人是非常的保持警戒心跟距离。那所以在他就是快要死之前，那他心中的想法也认为这些就是未受割礼，是不敬畏神的人。那虽然扫罗一生没有看到他有拜偶像，那但是招亡魂这件事情可能是扫罗最的其中一个致命伤。那但是也看见扫罗他虽然对这些不敬畏神的人保持距离，但是他自己却也对上帝因为没有遵从不敬畏，那甚至连神的祭司耶和华的祭司都杀了，所以所作所为呢，其实也和这些不受割礼的人相差不远。好，那这个是拿兵器的人不敢杀，所以扫罗拿起刀自己伏在刀上，好，所以就自杀而死哦。那拿兵器的人呢，看见扫罗死了，好，也跟着他一起自杀而死。所以这一个到底谁杀了扫罗？好，那在撒母耳记下的第1章，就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啊。是扫罗自杀还是他杀还是被杀？那真相在这一章，但是在撒母耳记下的第1章呢，就有人跳出来跟大卫来邀功那讲到就在那一天，也就是撒母耳所预言的那一天，
那或许就在这一天当中，也是大卫一方面去追赶亚玛力人得胜的那一天。所以在这一天当中呢，发生了同时在北边有战争，但是在南边大卫跟亚玛力人也有战争，但是两边的战争的结果相差悬殊，命运也不同。那大卫是保住他的性命，救回他的妻儿，那甚至财产还倍增，还可以去送礼物给朋友。但是在北边，扫罗跟非利士的征战，扫罗失去他的性命，失去他的儿子，失去他的国家，也失去上帝在他人生当中的命定，留下历史上的这个变成是一个悲剧，是一个让上帝忧伤的人物。那在这场战役当中，第7节提到，以色列就大败，被大败，所以这也可以说是以色列开国以来最惨重的一个失败，最大的失败，因为连他们的国王，连带他们的领袖，那也都死了，所以对他们来讲是一个很大的恐惧，也是一个很大的担忧，因为这个国家的元首死了，那接下来撒母耳到底也没有，扫罗也连这个继承人约拿单也死了，那这个对国家就陷入一片愁云惨雾，所以这一场战役呢，基利波山的战役呢，也造成许许多多的这个悲剧。那再请苏成长带我们来读第8到第10节。战后第2天，非利士人去拨被杀的人的战衣，发现扫罗和他3个儿子的尸体躺在基利波山，就割下扫罗的头，解下他的武器。他们派使者到非利士各地去，向他们的偶像和人民报告好消息。他们把扫罗的武器放在亚斯他路女神庙中，把他的尸体钉在伯山的城墙上。那在战后呢，非利士人其实还不晓得扫罗到底是死了还是没死哦。只知道他们打赢了，但是这可能就打到天黑太阳下山，大家都看不见。那第8节讲到次日呢，非利士人就来这些剥被杀之人的衣服，所以他们知道他们应该是打胜战，那就是来拿战利品的时候呢，才发现扫罗王跟他的3个儿子的尸体都在基利波山，所以他们知道他们连不是非利士人杀死，而是他们自杀而死。那自杀而死可能也就是藏起来而死这样子。他们找到了扫罗的尸体呢，就割下他的扫罗的头，然后卸下他的武器那所以扫罗高了一个头呢，没有这个头呢，他就跟人一样高。那剥了他的铠甲，然后呢拿了他的武器，那甚至呢他们就派使者到非利士各地，那来宣布这个好消息。那这些好消息呢，给他们庙里面的偶像，就是亚斯他路女神庙，甚至呢还把这个没有头的扫罗的尸体呢钉在伯山的城墙上那因为这个头呢跟这个尸体呢都是单数所以呢这个可能是特别是扫罗被他被钉在这个城墙上。那这个地图呢是在这个撒母耳记上第4章就是在这个以便以谢跟这个亚佛，然后以色列人跟非利士人是扫罗当王之前的这个战役那约柜被掳的这个路线，那约柜被掳走，那就被带到非利士的城内那这5个城，那这一次呢，那到了撒母耳记下上的31章，扫罗的失败之后，他的头像这个约柜一样，也被带回去到非利士的城去炫耀，去那边来宣告。但是在第4章的时候，我们看见约柜是被带到大滚神的这个庙中但是在第4章看见大滚神在约柜的前面倒下来，还断头还断手，所以可能非利士人也很愤恨，
就是要来断扫罗的头。好，那但是呢，现在呢，这个非利士的神像呢，没有再提到大衮，而是提到了是亚斯他路哦。那亚斯他路我们在第7章、第12章呢都有介绍过，这个就是被称为巴力的妻子哦。好，那跟是迦南地的神明，那不一定是非利士的神明。好，但是在这迦南地当中，这个亚斯他路呢，好，因为他掌管的生育，好，所以也成为这个许许多多人好去想求而向他来膜拜。那博山城呢，被带到这个博山的城墙上啊，博山好，我们先再请苏成长带我们来读11节到最后的13节。基列境内亚比城的居民一听到非利士人对扫罗所做的事，当地所有的勇士就出发，走了一整夜，来到伯山。他们从城墙上把扫罗和他儿子们的尸体取下来，带回雅比，在那里火化了。然后他们把骨灰葬在城里的柳树下，并且禁食7天。那博山城呢，好，应该就是在基利坡山的附近。好，那这博山城的意思就是安静的地方啊，安静的地方。那也可能就是大衮神好，或是亚斯他路的神庙，神庙。那所以这是非利士人好，那他们的地盘。那在基列雅比好，那这基列雅比呢，好，在撒母耳记一开始啊，就是11章，那也是扫罗被膏之后的第一场战役呢。好，撒母耳记上的第11章是亚门人拿辖王，他来基列雅比，然后呢对基列雅比的人说立约，好，基列雅比人想要向亚门王来投降啊，好，来服侍他，好，但是亚门王开出的条件就是你们若挖出右眼，好，然后呢我就跟你们立约啊。好，所以这一件让基列雅比的长老们非常的担忧，好，就去找以色列，好，去找扫罗，听见这件事情，好，就很气愤，好，就把一对牛，好，切成小块，传到12个支派当中，好，所以那一次呢，让扫罗他集结了30几万的大军啊，去攻打亚门王，好，所以解救了基列雅比城。所以这件事情好，从扫罗当王开始，好，到他死后，好，那这件事情呢，基列雅比人好，那都敏感在心，所以他们知道扫罗好已经死在战场上，甚至他的头被非利士人割下来，尸体呢被挂在博山非利士的安静之地，所以他们就派出勇士走了一整夜，那从博山的城墙上把扫罗还有他儿子们的尸体好都取回来，带回这个基列的雅比，在那里来火化。所以这基列雅比呢，好，跟这个耶斯列呢，好大概是1天的距离啊。那博山城呢，好，那也是在这个基利坡山的旁边哦，好，所以在这个耶斯列河谷旁边。好，那这个博山城在撒母耳记的最后一章有提到。好，那在这件事件呢，在撒母耳记下的21章，好，又再次提到。好，那撒母耳记下的21章提到这个事件呢，好，是因为当时遭遇了饥荒，好，那大卫就派人去求问神，好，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好，所以就去问出，原来就是在这个在扫罗好，他的这个骸骨呢没有好好的安葬哦，好，所以虽然基列雅比呢好把他们扫罗的尸身好带回去到他们基列雅比，用火烧，就是火化，那葬在雅比，好，但是后来大卫呢又把这个约拿单的骸骨好收敛好，然后还有这些被悬挂人的骸骨收敛。好，那葬在便雅悯的喜拉，好，所以那个地方呢，好的这个
的这个饥荒呢，还有这个地方的咒诅呢，饥荒呢3年的饥荒才解除，这是到撒母耳记下21章的时候，那才会看到。但是也从这2个地方的对照呢，就是尸体被火化的呢，是扫罗，但是呢，他的3个儿子的骸骨呢还在，那所以才有办法在撒母耳记下21章才能够捡骨，然后能够埋葬。如果都火化都烧成灰烬了，就没有办法再为他们来埋葬，所以被火化的是扫罗的身体，因为他没有头，那他的头呢被放在亚斯他路的这个女神庙里面呢，那他的尸体被挂在城墙上。好，那在这一段圣经呢，最后一章这段圣经，在历代志上第10章，我们去年这个时候大家也在读历代志哦，那也讲到了一模一样的事情。好，那两边的文字呢，几乎是非常的接近哦，但是只有小部分少的不同。好，那因为历代志都是在介绍族谱，特别是介绍以色列的族谱。那但是呢，他在介绍大卫以前，也把扫罗，特别是只有介绍扫罗的结局，放在历代志的当中。那但是在历代志上第10章，有多了2节，就是关于扫罗，他的历史的定位。那历代志上第10章的最后2节，13、14节这样说：当这样扫罗为了他的不忠死了。所以在历代志的观点，扫罗他的死就是因为他对上帝不忠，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因为他干犯耶和华，没有遵守耶和华的话。好，那这有2件事情，就是他贸然献祭，违反不合法的献祭，跟他来私藏亚玛利人的这些战利品，没有把亚玛利人全部杀进来奉献。那又他求问，第二他求问招魂的妇人，不求问耶和华。好，所以这是在扫罗他最后在战争当中，那他自寻死路啊。好，那他如果不去求问这个招魂的妇人，求问耶和华，好，那或许还有路可以走，还有仗可以打，还有事可以做，但是他却去求问鬼神啊。好，那个撒母耳到底是神派来的还是鬼派来的？那就是圣经只有记载到这边，但是他跟扫罗之间的对话呢，好，可以说是非常的逼真。好，那所以因为这样，耶和华使扫罗被杀，就把王国给了耶西的儿子大卫啊。好，所以这是历代志，历代志上第10章。好，对于这个同样的事件，同样的记载呢，好，后面增加了2节，也等于是为扫罗他的一生，画下了注解啊。那在诗篇65篇，在诗篇65篇当中呢，也有记载了这个的事件呢。诗篇65篇，就是说神啊，在锡安的人等候赞美你，要向你还所许的愿，听祷告的主，凡有血肉之躯都要来救你，罪孽甚了我，至于我们的过犯，你们都要赦免。你所拣选，使他亲近你，住在你院中，这人有福。我们要依你的居所，你的圣殿的美福来知足啊。那后面提到说，你以恩惠为年岁的冠冕，你的路径都滴下脂油啊。那扫罗的一生，虽然他失败，但是这个诗篇65篇的背景呢，就是在这个撒母耳记下21章3年的饥荒，没有下雨。那所以大卫去求问神，那才知道说扫罗家，那还有一个扫罗家还有还有一件事情没有完成，好，那所以才去帮约拿单呢来安葬。好，安葬完之后呢，好，也等于是扫罗，好，他的
女儿利斯巴，好，那才让这个饥荒，好，让这个干旱呢，好，才停止哦。好，所以在撒母耳记下21章之后，我们会看到，好，那这也记载在诗篇的65篇当中啊，好，也是我们非常熟悉的经文。今天这段最后一章的经文，让我们看见，好，这个该来的总是会来。扫罗一生呢，已经被上帝这样子要管教很多次啊，但是我们看见上帝给他的机会呢，真的是很多，好，所以我们才能够读到这么多的故事，好，那这些呢不是只有给扫罗，好，也相信是给所有后代这些要认识神，好，要来认识这个信仰的人，好，知道扫罗成我们一个负面的教材。好，我们应该要让自己避免，不要跟扫罗一样，而是要学习跟大卫一样。那扫罗的一生虽然都没有去侍奉偶像，好，他也憎恨偶像，但是呢，我们也看见扫罗的致命伤呢，就是没有真正的平安。好，那一首诗歌的一句话，好，扫罗杀死千千，大卫杀死万万。好，那这一句话呢，点燃扫罗的仇恨数十年了。好，那追赶大卫，好，一生就为追赶大卫，就把上帝给他的正当的事业，好，要好好治理这个国家，要好好的为国家保家卫国，好，那为上帝的国度来征战呢，他几乎都晾在旁边，好，不杀大卫他就没有办法一天这个安宁哦，那也造成一个非常大的悲剧。扫罗杀死千千，好，那但是这么勇敢的扫罗呢，最终他的尸首，好，甚至他的头、他的兵器呢，都被非利士人拿去炫耀，然后甚至放在他们的神明的庙中，就是用来羞辱神啊。好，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好，扫罗的一生呢，好，最后变成是一种使神的名被羞辱啊，就好像当初约柜被掳走一样。上帝也刻意的用这样的大失败，不是要来管教外邦人，是要来管教自己人，管教以色列人，让他们学习到教训。那基列雅比人，我们也看见他们没有忘记扫罗早早的救命之恩啊，否则他们若不是扫罗派军队33万的军队出来，这些基列雅比人的右眼早就通通没有了。好，那他们只能够委曲求全，所以他们派出他们的勇士，让扫罗可以火葬，可以安放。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阿爸父神，我们向你献上感恩，在今天的经文当中看见扫罗一生的结局，也从他一生的故事当中，让我们得到许多的警戒，得到许多的提醒，也看见上帝你的应许不改变，而上帝你所要的就是要行公义，能够好怜悯，也能够谦卑的与神来同行。当我们心中失去那份平安，当我们生活当中面对挫败或挫折，也求圣灵保惠师保守我们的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我们的心来发出，也求主耶稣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来作王，让我们的一生都能够被主你所来掌管，让我们不论在何时何处何样的境况当中，都得的秘诀就是我靠着那加给我们力量的，我们凡事都能，也都能够享受在主里面真正的平安。我们这样子祷告祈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谢谢书成长老，谢谢大家，大家平安。谢谢牧师，谢谢牧师，平安，平安，谢谢牧师，谢谢平安。谢谢牧师，谢谢。